欢庆华人新年，美国慈济费城联络处举办新春祈福，大家长王慈卫感恩会员去年的护持，也许下新年愿望，希望今年继续爱我们，继续护持我们，陪伴我们在社区做更多事情。志工在费城爱的耕耘七年，市府代表这天也致上贺函表达感谢。 I see that your organization is very unselfish and very giving, and to have Philadelphia to have one chapter here is very, it's a blessing for Philadelphia. 这样的年味除了在美国东岸，西岸的北加州奥克兰也是喜气满满，民众带着竹筒回娘家，祈愿汇聚成爱的河流。We help people worldwide in areas such as in medicine, in education, in disaster relief. And this is a service, and this comes from the heart. 过年就是要家人团圆，在圣何西置业园区，慈济人邀约各社区志工齐聚，素食午宴款待。慈济的组织的活动不是很严肃的。然后东西又好吃，然后 Emily 跟 Tina 他们主持人又会加一点 humors 啊 activity in there， 所以我觉得非常好。我去年呢发生一些事情，就是进了医院，然后过后实际的师兄师姐们都帮我度过了这个难关。如果有能力的话，如果有什么活动可以就帮助有需要所帮助的人。志工在享受美食的同时，也分享去年参与慈济的甘苦，相互祝福。大爱新闻，真善美志工，美国报道。好，焦点回到台湾。